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今天来看看更新什么吧。首先是广场，这里有 NPC， 几任务可以拿到枫叶，枫叶要用捕虫网抓哦。累积十个枫叶可以抽一次活动，枫叶会发光，而且不会逃跑，所以失败还可以继续抓。一般抓到可以拿到一到二片枫叶，我就来抽看看吧。看来运气不是很好。第二抽，好吧。第三抽，好啦，风速还可以接受。这次活动最好的是敞篷车，希望各位可以抽中。再来看看这次更新的礼包，松鼠礼包感觉不错，还有这个更衣室礼包偏贵。这次的维修补偿就这些，以后开派对还要花钱买派对邀请函吧。再来是这次的送礼，有猴子全套衣服，感觉还不错。好啦，欢迎赞助我14张盆栽墙或礼物方块。再来派对界面，看来以后照片非常重要，你只要拍得好看，我都会去参观哦。再来就是好友新增至200位，还可以拍自己的家的照片放上去。服装商城更新一个松鼠帽。最后来介绍美术馆，真的非常艺术。第一次来美术馆可以获得超级普通的衣服一件。这里有一位新的 NPC 任务，抓小孩任务，来看看任务难不难吧。我们来找看看吧。哎，我看到你了，小屁孩。这小孩真的难抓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终于抓到你了。这小孩真的很会跑。来看看多少钱吧。看广告可以获得300，还有抓虫之后再来实测给大家看吧。这次每日任务没有获得额外枫叶的任务。好啦，这次的更新介绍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影片帮我点赞，留言你对这次更新的想法吧。我是小雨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